在基隆市中山区中山四路189号前方，物流公司在货运尖峰时间，经常有出入货车排队，造成堵塞。基隆市议员宋伟立特地和中山区公所、基隆港务分公司以及当地里长和警察局相关单位一起会勘，希望透过标线标志的增设来改善问题。是因为每次到节关日的时候，整个车围堵。围堵到让我们太白底的民众以及路过的民众无法顺畅的通行。除了这之外，最主要我们发现一个问题，就是我们的标志标线不明显，也没有设立标志标线，所以自己那个警察局的执法非常紧，就没有什么很阳光。所以说，希望说标志标线的增设。我这次的会看到，人行港务公司哦，对于这个民间私人公司哦，对于道路的使用跟百姓的安全哦，能多加注重哦，然后把还民于前哦，那个道路使用，谢谢哈。由于这个路段交通动线非常复杂，交通量又大，宋伟立希望相关单位尽快沟通好，进行交通改善措施。记者吴俊松，基隆报道。